水泱泱，吾辈之风，山高水长。时光荏苒，曾经梧桐如碧。青葱岁月，如今平和满堂。尊敬的各位领导、各位来宾，亲爱的2018届的毕业生们，大家晚上好！欢迎来到西南科技大学土木工程与建筑学院琥珀年华首映礼暨2018年毕业生晚会现场，我是土木工程毕业生吴俊毅。我是工程造假毕业生蒋爱迪。我是土木工程毕业生严超。我是工程管理毕业生马庆元。目睹梧桐叶黄绿交替的变化，彼岸花的盛开与凋零，清华楼的爬山虎从未停下脚步。这一切啊，似乎还是一个梦。蓦然回首，来自五湖四海的我们，人生轨迹开始交错。虽青涩稚嫩，那颗热血火红的心绝不褪色，在流火的9月鲜艳欲滴。初识是你，离别是你。每当夏天来临，你是否还记得余晖透过梧桐洒下流金？是否记得红砖前盘曲的浓绿，